多个 aquarium 的这个，哦，很大的比特，很 big 耶，很 big。哦，有这个，对，哦，这个独角仙呢，哦，有很特别的insect，是吗？小蛇，是吗？小蛇，哪里是小蛇？你看，哦。And then what is this？ 这是什么？有 hamster 是吗 ？hamster 是吗 ？hamster，对。你每次讲要养的 hamster， 它在喝水 hamster。哦，这很 cute。耶，老鼠哎！哦，有老鼠，老鼠哎！它完全没有围耶，而且也是有三彩的全部，耶！这个有颜色噻。小小个的蛇呢？有蛮蛇！My God， 会动的，这个要 escape。我买一个这个。哇 ，fish 都有的卖哦，打算。有的卖青蛙，有的卖 parrot 的。So the frog, big frog. 很 evil 啊，都很 fish 啊，很 evil 啊。应该是有 feed 可能不够 food，有些带啊，可能。